根木了。宿根木海岸。远远的可以看到他们那个小船划得还挺远的。拿那一个小桨左一晃右一晃的。上去应该可以参观他们的那个古村落群，是被日本指定为国家文化遗产的这样的一个村落。日本新系佐渡岛西南部的宿根木是从江户时代中期到明治时代作为造船业的基地而兴盛的村落。这里是当年造船匠、船工、大船主的居住地，现今依旧保留着100年之前古村落的格局和风貌。在有如迷宫般的狭小的巷弄中，当中有超过100栋的古屋建筑，而这些古宅的建设也被活用了很多造船的技术。现在当地被日本政府列为重要建筑群保护地区。这里最出名的是依照地形建立的三脚架，因为明星吉永小百合在这里拍过广告，也成为很多游客不远万里前来参观拜访的地区。这板呢原来是在那个船上用的，但是呢因为常年会老化，所以把它更换下来，然后用于这种民宅。从日本江户时代开始，日本海沿岸的海运逐步兴盛。当时由京都、大阪等地运往本州岛北部以及北海道地区的货物多经日本海运输，佐渡岛由此成为必经之地。而宿根木当地的造船业也在这一背景下取得长足发展，因此历史上宿根木有商船故乡之称。船长或造船匠人等逐步汇集于此，形成了一方极其独特的小村落。而匠人们也将造船技术灵活地运用到了当地的房屋建筑上，建筑物的外墙上使用了较多船板和船钉。当时的宿根木聚集了120户，约500人左右，除了10余名船主以外，多为船员和造船匠人。这些建筑历经几百年洗礼，在当地居民的努力下被较好地保存了下来，形成了日本国内重要的传统建筑群保护地区。明治末年，随着蒸汽船和铁路的出现以及电信业的发展，宿根木当地船舶的停靠以及造船均开始落寞，许多人弃海而去，离开村落。宿根木当地的居民越来越少，现在变成了60户，约100多人居住的半农半渔的安静村落。往昔的热闹早已不见，到处弥漫着寂静的气息。400块。で必ずお前にはいろりというのを作ってあって、いろりを囲んで当時ご飯食べました。はい、ご飯を食べるとき使ったこれが命名のお膳です。お膳を入れて、いろりで毎日火が焚かれますとすすが出ます。はい、上の天井土壁黒光りしてしもたのもみんなすすです。お家はすすがつくと丈夫になるし、また防虫効果があったと言います。はい、じゃあこちらのお部屋入ってみます。これは何度窓を開けたり閉めたり、リンゴつぶれの方を上げる滑車を使ったんですよ。はい、よくテレビに出るんでね、私これ見たことあるわという方が結構多いです。はい、そうなんです、そうやって開けたり閉めたり。はい、ですし、今大という字が出てます。後ろは小という字が入っています。大と小、さてこれは何に使われたと思いますか？実
実はこれ大小盤というて大の月と小の月を表すカレンダーでございまして、はい、5月は31日の月だから今は大ですね。されてから新しい家を建てることができないんですね。で上にまた上がって家を建ててから向こうへ引っ越したんですが、引っ越す時持っていけなかったものがこちらになります。というお寺で宗派は慈宗一辺ご上人さんが祀られていますね。はい、その慈宗のお仏壇でだってこの屋根の格好をしている、これが特徴です。今このお仏壇作ると相当お金かかると言われる。このお庭見てください。向こうに見えますのは岩を削って作った室、天然の冷蔵庫、野菜を入れたり漬物を入れたりしている貯蔵庫ですね。中は8畳くらいあるんですが、很漂亮的后院啊，安静的后院，还有一方小食堂。結構広いでしょ。広いですね。さっき入られたこの木が気に入ったみたいで、これは何ていう木ですか。私も名前が分かって。細い糸をつけないとね、ここへ前に髪が来てね。这个就是他们的储藏库，温度比较低，天然冰箱。从这儿可以看到1楼的。每家每户离人的还是比较近的。天气很好，但是不知道为什么会想起那首撑着油纸伞徘徊在寂寥而又悠长的雨巷，希望逢着一个丁香一般结着愁怨的姑娘。进来上个厕所，这儿竟然还有一首诗，看得懂吗？下车的地方就是这样的一个完全海边的小站，什么也没有的地方，也下车的人只有我一个人。不过这边的夕阳确实挺漂亮的。然后今天住的就是在这个小坡上面 Furei House 潮金之里。唯一担心的是今天，因为主要就是图便宜所以就没有订餐，因为他每次就是上那么多，其实我真吃不完，我觉得挺浪费的，然后就没有订餐。我不太确定他这边有没有那种卖食物的，就周边肯定看起来是什么都没有了，所以就只希望他们里面应该有一些卖这种泡面什么的，不知道有没有。实在不行就得要继续往前走吧，大概走个3-4公里，可能有卖东西的店。看起来就是这个地方了。
它这边就是有一些这种体验中心，钓鱼啊什么的，陶艺之类的，就是这种亲近自然的一个场所。水肯定是有卖的，吃的就真不一定了，人家都是订餐的，像我这种罕见。看到泡面了。はい。こんにちは。あ、はい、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はい。孫と申します。そうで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お部屋の方にはバストイレなしなもんですから。はい。もう1階ではこちらのトイレになります。あ、はい。わかりました。2階でまた説明します。はい。209。进来了，然后感觉还挺齐的吧，什么都有，还有一个小的泡温泉的毛巾，然后这边呢是浴衣。这房间倒是挺大的，非常的大，住一个人绰绰有余。哦，该有的都有，看起来挺干净的。这就是一般日式旅馆里面会有的这种盒。房间很大，这里边也就是一些被褥，多余的被褥吧，因为这里面其实它可以不只住一个人的，如果说2、3个人的话，它应该就是也是可以的，就帮你铺多几张床就行。这是衣柜。哦，它这感觉最多可以住5个人，感觉。窗外，这其实还真挺不错的。外面这是纯自然的环境，所以整个看起来很舒服。刚刚那个人讲的洗面的台的地方，这边是洗脸池的地方。这边是洗手间，整个还是比较大的，还可以接待这种团体的。要去看夕阳了，太阳快要落下去了，真的是很漂亮。订餐的结果就只能吃泡面了，也没其他的什么，不过也 OK 了，其实泡面也行。然后那个底下那个人，前台那个大叔人真挺好的，然后还专门帮我去倒了热水，因为他楼上好像没有热水，专门在他的那个办公室帮我倒了热水。
现在刚好没什么人。